我们各地的莲友们，大家早上好，阿弥陀佛。你看，阿弥陀佛是万德洪名，对不对？我们大家都知道，万德洪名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南无就是我们要仰靠他，我们全力的交付给他，完全信任他。我要皈依，就是南无这两个字。我们知道阿弥陀这四个字是他为我们众生兆载永劫的时间修行累积的一切功德，把它浓缩集中放在这个名号里面。所以我们是依靠着这个名号，我们来去解脱，到西方去成就。所以这个叫万德洪名，它是所有功德的结晶，也就是阿弥陀佛付出万善万行所累积的功德，就在这个洪名里面。洪名就是阿弥陀佛，一称佛名，你一称念佛的名号，你一称念哦，万德齐圆。你看，所有的功德都齐备了，都圆满了，毫不缺漏的。任何世间的善事没有办法拿来跟念佛比较啊！为什么？因为名号是阿弥陀佛为我们众生所修现成的一切功德的化身。那这个是佛修的啊，我们所行善的是一般凡夫众生所做的，我们有着相啊。你看，这个是我做的这是我拿出来的东西，它是我救的对象。这个我执众生执，这个执着很重，你没有办法三轮体空。如果你一切都放下，一切都不执着，一切都不着相，那当然你的功德就跟佛一样，尽虚空遍法界。但是我们没有啊，没有这个能耐啊。我们一做了以后就念念不忘啊。所以呢，我们一般凡夫众生所修行的功德没有办法拿来跟念佛比较，没有办法比较的。怎么比呢？一个是佛，一个是凡夫，你想想看，怎么去比较？没办法。所以你只要念了佛名，那个里面的所有一切功德，万是执着，一切所有的功德，全部都已经齐备了，都圆满了。是故念佛最能消业。所以我们今天在念佛的当下，佛呢把这个功德就布施给我们一切众生，所以最能够消业了。消除业障就是最大的能耐，最大的力道，最大的力量。业消慧朗啊，那个业如果消掉了，智慧就明朗起来，智慧就增长起来。所以业消慧朗，障尽伏从，你的业障就消掉了。尽就是把它全部消灭掉，完全改变掉，你的福报就越来越崇高了，越来越提升了。所以这个是念佛的功德殊胜，我们要好好念佛，对不对啊？对不对？好，今天非常简单的几句话来跟各位大家做一个报告跟介绍。谢谢大家，我们将此功德回向给所有的法界众生，希望大家都能平安吉祥，念佛可以成佛的。谢谢大家，阿弥陀佛。